今天的六星坑是一只超坏星，超坏星应该不是很厉害，所以我用我的朴刀将军，对不对？用恶来克制他一下，应该能打得赢，就不需要米勒顿出场了。而且他主要这个毒属性的，对我的钢还没有效果。哎，看一下我的队友，有威赫，还有麻痹，挺好挺好啊。不管那个，直接剑舞起来呀！我就剑舞三段，然后再开始用屠刀吸血就行了。水波动对我应该是效果不佳，没有效果不佳，但是打我很少。继续剑舞，我是用贝壳之灵回血的，所以这个攻击力很重要。先让他打两下，我别混乱了就行啊。他这个水波动有时候引起混乱很烦，又加上我把攻击提满，这要是命中了自己直接 GG 了。哎，真是担心什么来什么呀，刚说了不要混乱就混乱了，还给我降了攻击，但是我攻击提高了，我不服输。屠刀只要别命中自己就行啊，不会怕什么来什么吧。好，我使出了，才打这么点啊，超坏星这么厉害吗？哎呀，而且我这只葡萄将军好像是钛金妖，如果我钛金化的话刚好被他的毒克制，是个麻烦。所以他开了盾之后我就很难打了，我只能寄希望于他不要清除我的能力变化。好，他开盾了，他使出了剧毒，对我没有效果，因为我是钢属性。哎，好，继续扑他，看看带了盾之后，哇，打不动了，难道还是要米勒顿出场？不至于吧，但是清除了能力变化我就得再重新三段剑舞，现在还没有。来，继续扑他，好，也算还打得动了。钛金化待会儿我可以试一下，不行，我不能钛金化，我钛金化的话被他的毒克制的太妥了，我必须得用屠刀生揍他。所以接下来如果是消除能力变化的话我比较麻烦，我就完全打不动他。真的清除能力变化了，那我不能忍啊。我看他的能力有没有提啊，他的能力没有提，所以我这个移花接木也用不了。哎呀，我直接泰勒得了，跟他拼了，再剑舞三段太麻烦了，是不是啊？直接泰勒看他有没有毒属性的招式来打我，我觉得他未必有啊。钛金爆发，这样才能打得多一点。走，我啊，打这么少，我失算了，完全吸不回来。水流裂破，他倒是没用那个毒属性的招式。那我继续剑舞吧，我得剑舞，这打不动。大家多坚持一会儿啊，让我舞动起来。毒鸡来了，哎，但是我扛住了。哎呀，他这个攻击力其实有点弱。好，我剑舞两次开始打吧，别被他一下秒。毒鸡还行，来，剑舞两次了。哎呀，用腰来打毒，我是怎么想的？我也是没办法。哎，走，好，这次打的多了些啊，不是打多，打了超能啊。毒鸡，哎，我这时候用屠刀看看会不会吸的反而多一点。我看啊，屠刀效果绝佳，跟钛金爆发差不多，其实也是有点吸不动。而且这次我们阵中没有奥利瓦呀，回不了血，完了还中毒了，我怎么感觉要弄不过他了呢？哎呀，
这中毒这一下损的多呀，直接红血了，那我下个回合要倒了，不会打不过吧？哎，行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就能破掉他的盾，就还有机会。一定要让我破盾啊！泼冷水，对对对，冲我泼冷水，冲我泼冷水，我可以。哎呀，冲我泼冷水的话，我可以提一下攻击，但这下要毒死了，29血，没给我最后一下太晶爆发的机会啊！完了，还要扣时间，就剩这么点时间了。我的太晶爆发还没了，我的剑舞也没了，我只能逃了，再见吧。哎呀，还是只能用弥勒盾呐。所以我这个铁臂膀和弥勒盾的组合非常完美，铁臂膀打不了的弥勒盾一定能打，弥勒盾打不了的铁臂膀一定能打，基本上没有盲点。然后过几天要出那个最强的巨蛇树枭了，那个家伙是钛金飞的，所以我的弥勒盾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啊，到时候就用弥勒盾打了。行了，超坏心，这下不跟你客气了，金属音一个，然后开揍，没有命中，浪费我一个回合，但是应该是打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降了，降一次就行了，不用跟他废话。其实他打我很少，我再降他一次吧。泼冷水，没完没了了呢。降攻击没事，事半功倍。啊，又没有命中，这都想重打了，真是气人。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，看来他只允许我降他一下。哎呀，我这金属音命中率也太低了，所以早点把这个钛金开出来也很重要。还行，哦，对，他刚才一直没有吸蓄能，我葡萄都开出来了，我还需要一下，来，再包，哇，开了盾之后这打得太少了，他还用了剧毒，我等我钛金化之后，他就没有机会了。这至少得打掉一个字儿，只要能打掉一个字儿，我的血就能回满。哎，抛他！哎，比我预期的还要多一点。哦，基本回满了。哦，哎，他好像一直也不清楚这边的能力变化。我只是靠弥勒盾的硬实力在打。哎，这下打的好少。其实降一下抛面充电再抛也行，哎，降一下，事半功倍，又没命中。哦，对对对，太晶之后就不受这个变化招式影响了。哎呀，我又忘了，害得我的这个节拍器也中断了。我天，我能扛住吗？它越毒越快了，我现在是剧毒状态是不是啊？哇，现在越毒越快呀，我现在剧毒啊，手有点火。完了，弥勒盾被毒倒了，不行，那得重新来了，这次不行，我大意了这一把，这就叫大意了。好，这边不跟他废话了，我就两次金属音，然后从头到尾抛面充电就行。来啊，第一次就没命中啊，上来就让我中毒了。哎呀，来来来，降一次，降一次，好歹得降一次。我是金属音打这几遍5次命中了2次啊，太惨了。这个剧毒越毒越多是个大问题啊。啊，我可能小看了这个超坏心，所以葡萄将军还是有他的优势啊，他至少不会中毒，这玩意儿会让我中毒太麻烦了，所以我得赶紧的把这个攻击力提上去。我现在是中毒还是剧毒？哇，这么早就开盾了，使了剧毒啊，没有命中啊，是赫拉克罗斯，吓死我了，他也有可能对我用剧毒啊，
哎，我太进化之后能不能扛变化招式啊？至少不要让我中剧毒。这下应该抛的多了。哎，我中毒之后是不是就中不了剧毒？他也有好处啊，这样也有好处。他在对我用剧毒应该是属于效果没有效果了。现在抛物面充电应该也提到最满了，相当于是130的攻击了。现在这个血量非常平衡。好，破盾了。但是我这一下还是相当于打了盾，他好像要等到这一回合结束才会计算。他破盾，行了，给他最后一击了，抛物面充电最后一击啊！咦，什么情况？这么点血都没打掉？超坏星也是一个防很高的家伙，是一个肉盾是吧？也许我以后需要用到。哎，这个颜色正好潜水球，我们还是按照宝可梦的配色来抓，潜水球跟它的配色最一致。 OK， 抓到了超坏星。哎呀，没得点王冠什么的，还有特性膏药。哟，超坏星还添加了个图鉴，太好了。哎呀，我们今天的一大主题就是填充图鉴啊，这太顺利了。这只超坏星是5V，攻击一般般。哎，可以啊，那就相当于6V了。它是特攻的，特性是再生力。行，以后对战有可能会用到它。对，最近对战我在排一套这个暴雪王，开降雪，然后用浩大鲸和吉吉龙的雪天队。嗯，我正在研究这一套。我的暴雪王应该带出去练练级，他只有40级，把他带上，然后让他去练练级，踢踢特工之类的。好，来看一下我的图鉴啊，版本限定的，到时候我们来一起设置密码来限定来交换。哦，这个飘飘球好像就是版本限定的。嗯，这还有一个哦，红莲凯奇，这个也是版本限定，我没办法。啊，毒窟蛙我可以直接进化出来，我有不良蛙，不良蛙37级进化成毒窟蛙，竟然还有 EV 呢，挺好，就它了。来个5个吧，先5个差不多了吧？哦，这么完美吗？正好38级啊！这个在对战里面也经常会用的。我之前试了几下我那个雪天队，动不动就挑衅我，让我使不出我的激光木。很烦人。下一只是哎，夜一步我居然还没有。这个倒是简单，我只要用夜之石就行了，我应该有夜之石。来来来，3号盒子里的是35级的太晶鳄。嗯，这儿还有一只75级的哦，太晶草。哎，正好倒是夜一步就变太晶草呗，那只是太晶鳄是吧？啊，总之先变了它比较好，来吧。嗯，我没有日之石、月之火之雷啊？啊，下面还有不连着的，那我的夜之石在哪啊？我没有夜之石啊，不会这么巧吧？我从来没捡到过夜之石啊。哦。信使鸟商店有夜之石啊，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，只要能用钱解决的问题就不是大问题啊。我们在这里面最不缺的就是钱，上次我卖了一些金珠，卖了一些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杂货商店啊，夜之石在这儿。哇，哎，还不是都有，还好这正好有夜之石。我现在零花钱有240多万了，上次卖掉了一大堆。来了夜之石，一步变一个，正好它是太晶草，非常巧。好了，好，添加图鉴，这样的话我一步我就齐了，都有了。接下来还没有的是自爆磁怪。哎，自爆磁怪是不是用雷之石来着？
三合一刺怪用个雷之石才行。雷之石，哇，雷之石有七个呢，那为什么夜之石我就从来没捡到过呢？它可能在某一个特定的地区，但是那个地区我很少去，虽然不知道是哪个地区。好了，自爆刺怪，自爆刺怪在对战里面也可以用得上，回头给它开发一下。电加钢，接下来这个哦，车友铺和坦克臭鼬应该也是版本限定，没有。索罗亚克，我有索罗亚，35级钛金火，另外一只是35级钛金冰，钛金冰就不如钛金火了，是不是？钛金冰也是怕豆。36，想要学封印，学一个学一个，好像有些招式你这时候不学的话，后面还回忆不了了。嗯，哦，索罗亚的样子，索罗亚克还有个喜翠地区的样子，应该是在阿尔宙斯里面的。哎，上次我好像对战里头碰到一只，它怎么传过来的？一只白色的那个索罗亚克。下一只是马纽拉，刚才我看见了马纽拉。在使用道具锐利之爪在夜晚时进化而成，还得到晚上，还得用锐利之爪。行，先把它带身上吧，等到晚上的时候用锐利之爪给它进化。下一只是歌德小姐，歌德小童我应该有，然后再接下来是药圈儿。哎，药圈儿我没抓到过吗？在贝固镇那边有。然后再下一只呢，我看看啊，纳氏草进化成纳不氏草，在 Let's Go 模式中步行1000步。早说呀，早说我早给他拿出来了，这个要这么麻烦呢、啊？这回头慢慢走吧，这个我可能一时半会儿走不到1000步。好，先进化这个马纽拉啊，先进化这个歌德小童。好，45级了。来了，我们先去贝固镇抓药圈儿，也不知道它是白天出现还是晚上出现。不过这片我确实是没怎么转过。来杯茶，哦，这有来杯茶，歌德家的来杯茶好多呀，这地方。哎，运气不错，出门就看到一个。仙击球搏一把，43级呢，级别也不低呀、啊。哇，直接收到了，而且现在到晚上了，星星都出来了。到了晚上我们就先进化一下纽拉，用锐利之爪。我好像没捡到过锐利之爪，我有先知之爪没有，我得再去买。看看啊，桌台是信使鸟商店，来来来来来，信使鸟商店先知之爪啊，锐利之爪在这儿，15000块，来一个。使用没有效果哦，是不是应该给它携带，然后让它进化一级啊？36，魔爪，是不是还得学会了魔爪才行啊？好了，纽拉进化成马纽拉。好了，